此琴为著名斫琴家吴门王俊先生精心琢制，里极珍藏重力式古琴，风骨凛然，可遇不可求。面板甄选100年老杉木，底板配以紫木，用料极致严苛，工艺古意天成。琴身线条圆融挺拔，中正安舒，尽显君子之风。漆色层净古木，如苍松翠白，历久弥新。配一袭湖绿流苏，似春水初生，碧波荡漾，清雅而灵动。它的音韵如空山新雨，泠泠作响，又似行云流水，百转千回。泛音清脆通透，空灵悠远，按弦圆润饱满，触感极佳。抚琴片刻，仿佛置身于溪涧之畔，听流水潺潺，洗尽尘世喧嚣，静心自在。目前配以乐声钢弦，丝弦亦可完美适配，形神工料四绝，是收藏与日常修习的不二良器。良琴带知音，愿与懂它之人朝夕相伴，心手相唱，共奏天地雅音。